哎！大批警力到场，嫌犯见状不断逃窜，躲进其他社区的公共空间里。我今天的手脚都受伤了，你妈呀，你扭了！实在跑不动了，嫌犯终于高举双手投降，警方将人讯号逮捕。手背后面哈。事情就发生在台中市经贸七路一间派遣公司，深夜里工人喝酒后发生口角，演变成肢体冲突互殴。其中一名49岁的黄姓男子拿螺丝起子刺伤同事，警方获报到场，将两名伤者送医，幸好经过治疗都没有大碍。但是黄姓男子当场落跑，警方不到一小时内就将他逮捕归案。调查后才发现他是一名诈欺通缉犯，老板也没在管，就是在喝酒啊，每天都会喝。附近住户被巨大声响吵醒，直呼不堪其扰。他说，这一间人力派遣公司的工人几乎天天深夜喝酒，没想到这一次发生流血事件。嫌疑人拿工程用板模起子刺伤另外两名同事后，随即逃逸。经警方到场访查，被害人及证人于一小时内将嫌疑人查缉到案。根据了解，斗殴的原因疑似是因为工人同住宿舍，早就不满彼此的生活习惯，喝酒后一怒之下大打出手，黄姓嫌犯同起的身份也随之曝光，被警方逮个正着，只能够回到监狱好好反省。 TVBS 新闻廖文翰、许立凡、廖凡英台中采访报道。想看最完整的新闻内容，记得下载 TVBS 新闻网 APP。